简单，中文阅读。简单，中文阅读。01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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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假期，我的假期。当 one 表示当什么什么的时候 ，one 当什么什么的时候 ，one 七月 July 来临 comes， 我爱觉得 feel so or very 开心 happy。one 当什么什么的时候，当七月来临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当七月来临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因为我将要有一个很长的 long 假期 vacation， 因为我将要有一个 long 很长的假期，因为我将要有一个很长的假期。我 我的 my 假期 holiday。For my holiday， 为我的假期，制定了 make some 一些 制定了 make some 一些 plans 计划。我为 for 我的假期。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 make 一些 some 计划 plans。 我制定了一些计划为我的假期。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一些计划，也可以说我制定了一些计划为我的假期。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一些计划。我制定了一些计划为我的假期。第一 first， 第一，我 I 会 will 我会 I will 睡上一整天。睡 sleep 一整天 all day a day all day。 第一，我会睡上一整天。我会 I will 睡上 sleep a day 一整天。第一，我会睡上一整天，因为我不用 or 不必 don't have to 不 don't have to 不用 or 不必 don't have to 早起早 early 起表示起床 get up wake up early 起 wake up early。 so 我可以 can 补下 make up 弥补补下睡眠 sleep， 因为我don't 不用 have to 不用 don't have to 早起，早表示 early， 起表示 get up 早起 wake up early， so 所以我可以弥补或补下睡眠 sleep。
因为我不用早起，所以我可以补下睡眠。所以我可以补一下睡眠。补下睡眠 or 补一下睡眠。早 early 起 get up。第二 second， 我会我 I 会 will I will 我会 I will 和 with 朋友 friends 我会和朋友 I will 和是 with 朋友是 friends 去旅行 go to travel 去旅行。第二我会和朋友 with friends 去旅行 go to travel。 我们计划 plan to 去 go to 一些 some 著名的 famous 地方 places。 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第二我会和朋友去旅行，也可以说我会去旅行和朋友，我会去旅行和朋友，我会和朋友去旅行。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我现在 now 觉得 feel so 很 or very so 很兴奋 excited 兴奋。我现在觉得很兴奋，也可以说我觉得很兴奋。现在我觉得很兴奋，现在，我现在觉得很兴奋。简单中文阅读，简单中文阅读。我的假期，我的假期，零一零 one 表示当什么什么的时候，当七月来临的时候，当七月来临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很开心。当七月来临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因为我将要有一个很长的 long vacation 假期。因为我将要有一个很长的假期，我为我的假期，为 for 我的假期，我的 my holiday 假期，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 make 一些 some 计划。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一些计划，也可以说我制定了一些计划为我的假期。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一些计划，也可以说我制定了一些计划为我的假期。第一，我会 I will 我会睡上 sleep a day or all day 我会睡上一整天。第一，
我会睡上一整天，因为我不用 don't have to, 不是 don't have to, 早起。Get up early, early 就是早，早起。所以 so 我可以补一下睡眠，补下睡眠 or 补一下睡眠或补充睡眠，因为我不用早起，所以我可以补下睡眠 or 补充睡眠 or 补一下睡眠，因为我不必起床早。 early 表示早， so 所以我可以补下睡眠，因为我不用早起，所以我可以补下睡眠。第二 second 我会 I will 和朋友 with friends 和朋友去旅行 go to travel。 第二我会和朋友去旅行，第二我会去旅行和朋友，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我现在now 我现在觉得 feel 很 so or very 兴奋 excited。我现在觉得很兴奋，我觉得，我感觉很兴奋。现在，我觉得很兴奋。现在 ，now， 我现在觉得很兴奋。简单中文阅读010，我的假期。当七月来临的时候，我觉得很开心，因为我将要有一个很长的假期。我为我的假期制定了一些计划。第一，我会睡上一整天，因为我不用早起，所以我可以补下睡眠。第二，我会和朋友去旅行，我们计划去一些著名的地方。我现在觉得很兴奋。